央视春晚之想问就问，请叫我帅哥收割机，因为接下来收获的这名帅哥是胡歌，跟大家打个招呼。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胡歌，新年快乐。规则很简单，我说十张好，你在这儿给你抽。哎哎，哎你想要三张也可以，没问题。好，就这么多。哎，这三张是自己选的，没有放回来。用三个词形容自己：纠结、专注、呃，平和。 用三个词形容央视春晚：传统、团圆、民族。喜欢小猫还是小狗？小猫。最不喜欢吃什么？油腻的东西。第一份工作挣到多少钱还记得吗？七十六块钱。如果你是个古人，最想生活的朝代是？三国。哪一国？魏蜀吴。呃，吴国。KTV 必点曲目。 死了都要爱。啊、<laughs> 如果你的生活是一首歌，这首歌叫什么？Try to remember。难道不是胡歌吗、哎？哎哎哎，有什么秘密才艺？大家目前都不知道的那种。 秘密还用要说吗？看过的最难忘的一句鸡汤。呃，每个人都要对得起他曾经遭受的磨难。觉得最扯的一句鸡汤。失败是成功之母。每天睡几个小时？工作的时候六六个小时，嗯，不工作的时候十个小时。睡前做的最后一件事儿。用手机看新闻。 是件手机，取决于我的这个嗜睡程度。嗯、最近最关心的一件时事新闻，中国的辽宁舰。生活中离不开什么？空气。一个人的时候喜欢做什么？冥想<晓>。口头禅？没有，没有。<laughs> 你觉得认识的人当中谁最有趣儿？靳东。最崇拜的演员？ 喜欢男孩还是女孩？小孩子都喜欢。大年三十晚上直播，希望自己第几个出场？没所谓啊。最喜欢哪个春晚主持人？都喜欢，都喜欢。跟刘欢一起唱歌，还是跟冯巩一起演小品？呃，跟冯巩老师演小品。小时候过年印象最深刻的一件事？放烟花的时候把树给烧着了。 二零一六最后悔没做的事，在家的时间陪父母的人太少了。二零一七年最大的愿望，充实自己。最喜欢的体育项目，篮球。最喜欢跟谁一起打篮球？剧组里的。今年奥运会最喜欢哪个运动员？傅园慧。洪荒之力，也就剩最后一个问题了，跟大家推荐一本书吧。郑健。用家乡方言一句话给大家拜年。啊，大家好，我是吴。 啊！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。